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大家知道最近 ChatGPT 非常流行吧 ？ChatGPT 就是这个东西。有一天，我一个朋友跟我说，在 ChatGPT 搜了一下天气后，给我发了截图。因为内容很好笑，所以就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对天气的看法。天气是一位韩国华侨 YouTuber， 他的频道主要介绍韩国的文化、娱乐跟 K-pop， 他也会分享他的生活跟感想，并与粉丝互动。我觉得他是一位有趣亲切的网红。你呢？有趣亲切，蛮正确的。我也很喜欢他的影片。那你最喜欢他的哪一个影片呢？我喜欢他回答粉丝问题的那一个，我也看过那一个，他很诚实幽默。你有没有想问他什么问题呢？诚实幽默非常正确。我想问他为什么不做全职 YouTuber， 他在一个影片里回答过这个问题，他说他不想把 YouTuber 当成一份工作，因为他觉得那样会失去乐趣跟自由。他也说他有一份正职，是在韩国的一家公司做行销。你觉得他的理由合理吗？我在一个韩国公司做行销，我是自己有一个小公司，所以总结一下就是，最近非常火的 ChatGPT 不是全能的，还是需要使用者去分辨事实。OK， 免费使用3个月，另外还有30天退款政策，所以 Sharp BPM 赞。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。 3月23号，방탄소년단成员吉米以新专辑 Face 的主打歌 Like Crazy 回归了。而专辑发表不到一天，主打歌 Like Crazy 就打进了美轮排行的10位，在全世界111个国家地区的 iTunes 排行登上了1位。专辑销售量突破了1021532张，创下了韩国男 solo 歌手的最高纪录。而吉米也是唯一一个在专辑发表第一天就超过100万张专辑销售量的韩国男歌手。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吉米 Like Crazy 韩国网友们的真实反应。因为真的是我的取向都让我感动了，个人专辑真的是大发，超喜欢。歌曲还行，但不是韩国人喜欢的歌曲，大众们应该不会喜欢的。这不都是防弹粉丝们赞美专辑，所以成绩会很好吗？搞不懂为什么说很厉害呢。我是别家粉丝，但这次歌曲真的是很时尚，不好也不坏，很普通，但收录曲很不好听，音色也好，气氛也好，听了会有梦幻的感觉，真的好喜欢。我个人觉得这是一首非常想要让我开车的歌曲。所以对于吉米的 Like Crazy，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出道前做过著名歌手伴舞的著名爱豆们。경리曾经做过채연김건모的伴舞，김종민出道前做过엄정화的伴舞，비出道前做过박지윤 JYP 的伴舞，윤호윤호出道前做过타나的伴舞，가희出道前做过보아的伴舞，강다니엘出道前做过超루的伴舞，쇼누出道前做过이효리的伴舞，청아出道前做过 P1F 울랄라 세션 的伴舞，임나영주격은出道前做过오렌지카라멜的伴舞，권은비出道前做过 Girls Day 的伴舞，李诺出道前做过防弹소년단的伴舞，防弹소년단 Suga J-Hope 지민정국 出道前做过 Clam 的伴舞。